大家好，昨天做足了准备抓今天的色尾丑丑鱼，结果6个账号只有1个账号抓到1只色尾的，所以数量我觉得是很少的。除非你运气很好，就能够多抓几只。但是我们真的是很努力了，只有抓到6个账号，只有抓到1只。那这边2点钟一到，我就把任务继续留着，继续解，也是会抓到丑丑鱼，但是通通没有色尾的。6个账号只有抓到1只丑丑鱼。那今天是 VIP 团体战，它是攻击形态的戴欧奇西斯 ，IV100 是1842。今天是强风加成的攻击形态戴欧奇西斯。不行那里啊，我们也是18多，1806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IV 对照表，也就是有加成的话是1842 IV100，所以我那一只是非常烂的。谢谢收看。